Hello， 大家好，我是 UP 主游戏游哥。之前在73分钟看完柯南20年的视频里，给大家盘点过20个柯南至今没有填的超级大坑。所以今天我们就一次性大家解析完这20个超级大坑。除了这20个大坑之外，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下你还想让我们专门做视频解答的柯南里没有填的其他大坑。长篇讲逻辑，短篇讲故事，那就让我们开始吧。第一个大坑，组织50年前就开始的秘密计划究竟是什么？出自漫画189话《被狙击的球》，原画是灰原哀初登场第一个事件后，灰原对柯南说：“工藤，你大概做梦也没有想到，你已经深深地介入到了我们组织从半个世纪前就开始进行的秘密计划中了。由于时间是从半个世纪之前，也就是50年前，大抵是从黑衣组织创始人雾岸连耶89岁时候的事。当一个有钱人接近自己寿命终了的时候，他会想些什么呢？”同时，这个有钱人还在日本的经济界和科学界有很深的人脉。原画柯南中对黑衣组织最终目的描述最为准确的，就是贝尔摩德在跟板仓罗打电话时说的那句话。We can be both of God and the devil, since we are trying to raise the dead against the stream of time. 我们既是上帝，也是恶魔，因为我们要逆转时间的洪流，让死人复生。所以目前比较合理的推测是，黑衣组织从50年前就开始秘密计划：一，如果万连爷没死，那就帮助万连爷长生不老，找宫野夫妇来开发 APTX 4869，就是起到这个作用；二，如果万连爷已经死了，那现任领导黑衣组织的 BOSS 所做的一切，就是为了让万连爷死后复活，比方说找来天才程序员板仓卓开发足以影响全人类的电脑程序，或许就有可能让万连爷以 AI 人工智能的形式重新回到这个世界上。嘿。万连爷，所以这些年里，秦九兢兢业业的找卧底，找卧底，找卧底，找卧底。可能秦九自己都没有想到，最终目的就这。第二个大坑，背景究竟和那位先生有什么关系？出自 TV 836集《绯色的真相》。在绯色片结尾，波本对贝尔摩德说：“如果组织成员知道了，一定会很惊讶。没想到你竟然就是 BOSS， 暗示了贝尔摩德和组织 BOSS 有不可告人的关系。而不可告人的关系，往往大家第一反应都是情人啊、小三啊这种，但这显然是不可能的，因为在贝尔摩德初登场的漫画287话中，千人老贼曾经暗示过贝尔摩德和秦九有过肉体关系。秦九啊，秦九，就算秦九胆子再大，也不敢给 BOSS 戴绿帽子吧？如果真的是给 BOSS 戴绿帽子，那也只好说贵圈真乱。所以更合理推。”测试贝尔摩德是万连爷的亲人。如果目前贝尔摩德的真实年龄推测在40岁到50岁左右，而万连爷活到今天就是140岁的老妖怪，比起女儿，贝尔摩德更可能是 BOSS 的孙女的关系。第三个大坑，宫野夫妇死亡理由究竟是不是实验室发生火灾？出自 TV 916集，与14年前一样的案发现场，灰原提到组织跟他说，父母的研究所发生了火灾，宫野夫妇在火灾中丧生，研究的医药资料也就一起被烧得差不多了。众所周知，无论是 Pisco 还是龙舌兰，最终组织都会用一把大火烧掉掩人耳目。往往柯南中如果没有看到尸体就传闻已死，那就很有可能是没死。但是前田刚昌在访谈中明确表示，宫野夫妇已经死亡，所以灰原的父母是真的死。在 TV 365集《厕所里隐藏秘密》中，曾提到宫野夫妇死前一年就已经遭遇到了组织的严密监视。所以目前合理的推测是，大概率宫野夫妇因为反抗组织后被灭口，而不是意外死于火灾。第四个大坑，与田浩司案现场有因果，同样出自 TV 916集，与14年前一样的案发现场。资料中记载，14年前的与田浩司案，资本家阿曼达和与田浩司约在酒店见面后，点了一份英式下午茶。注意，一个日本人和一个美国人却在美国酒店里点了一份英式下午茶，而千人老贼在漫画中也是特意画了一个漫画暗示这个信息。所以因为红茶和蛋糕的存在，可以推测与田浩司案的现场有英国人。按照14年前的时间点推测，这个英国人只有几个人选，最有可能的是 FBI 搜查官詹姆斯，出生在英国，目前詹姆斯也是隐藏在红方中的黑方有力卧底人选。或者是如果与田浩司案发生的时间早于宫野夫妇实验室的火灾时间，那么与出生在英国的姐妹矢良玛丽、宫野爱莲娜相关的人都可能与田浩司案有关，因为玛丽当时在怀孕，所以首先排除掉。那么剩下的宫野夫妇乃至是玛丽的丈夫赤井务都有可能曾经到过案发现场，毕竟与田浩司案的现场就是由灰原参与口述完成的。如果最终的真相真是宫野夫妇到过与田浩司案的现场，想必也是极其刺激。第五个大坑，赤井务究竟有没有死亡？漫画1037话《时间的流逝》，在赤井秀一的回忆中，赤井玛丽说，在与田浩司案发生后，赤井务在调查疑案的过程中惹到了不得了的人，之后的17年都下落不明。这个惹到了不得了的人，指的应该就是黑衣组织。漫画1048话《为什么在哭呢》证实了赤井务也是 MI6 的成员。同时从贝尔摩的口中得知，在黑衣组织眼中，赤井务已经是已死之人。1年前，赤井务和黑衣组织曾爆发过激烈冲突，之后赤井务头部受了重伤。作为朗姆片的重要人物之一，我仍倾向于务未死，毕竟在组织眼中已经死了，而实际上还活着的有不少啊。比方说在秦九眼中，无论是工藤新一还是赤井秀一，还是自己心心念念的雪都已经死了，而实际上这些人都还活着。秦九，你实在是太惨了。而在贝尔摩德眼中，爷爷已经发生了，在还没有确定玛丽的生死的情况下就离开了现场。同时之前贝尔摩德以为杀死了新出医生，结果新出医生提前就已经被 FBI 所救。2018年千冈昌故乡访谈中曾表示，除了赤井秀一之外，还会有另一个复活人物，这个复活的人物指的应该就是赤井务。赤井家自带贤者的庇护。
目前普遍认知是，智勇武假扮成狼候选人之一的黑田兵卫。黑田兵卫在医院昏迷了十多年，突然醒来，这个人就像变了一个人一样，对于自己的过去很多细节都想不起来。这恰恰符合智勇武假扮成黑田兵卫这一全新身份展出来的行为。也有细心网友发现，黑田兵卫和智勇武在面部刻画上异常相似。更多有关智勇武假扮成黑田兵卫的证据，可以去看我5月5日发布的这期视频《全身高能狼分析》。第六个大坑，贝尔摩德为什么不再变了？数字 TV 374集与黑衣组织的直面对决，满爷之夜的双重命案。FBI 朱蒂观察到，与20年前杀害自己的父亲 FBI 探员斯泰林时相比，贝尔摩德的面容在这20年间没有任何变化。目前关于这个大坑，在全书唯一给到的提示是，贝尔摩德非常痛恨工业夫妇，所以贝尔摩德应该是被迫服下了工业夫妇制造的药物银色子弹，导致面容不再变了。我猜测有可能是在工业夫妇研制的药物出炉后 ，BOSS 肯定不能成为第一个吃药的人，作为 BOSS 的亲人，所以贝尔摩德被迫以身试毒，服下药物后，最后导致了长生不老副作用。药不能停，药不能停。药不能停。第七个大坑，为什么赤井玛丽会变成小女孩？这个大坑已经填上了。漫画1049话，柯南时间线在伦敦篇发生的同时，在 MI6 旁边的霍克斯沃尔桥上，贝尔摩德伪装成赤井五五和赤井玛丽接头，之后上演了世纪一吻。贝尔摩德直接嘴对嘴吻了玛丽，强行用嘴喂养。玛丽估计53年的人生里都没有体验过这么刺激的事情吧？被一个实际年龄40-50岁的女人强吻，阿姨，我不要 AJ 了。贝尔摩德也说了，给玛丽喂下的药是玛丽妹妹工业艾莲娜亲手制造的毒药。第八个大坑，背景打电话时进来的人究竟是谁？出自 TV 354集《被挑拨的友情》，阿里博士提到了之前他没有读完的本仓主的日记内容。在贝尔摩德一说完，后面的猫突然大声的叫了起来。贝尔摩德随后就焦躁的挂断了电话。这里判断是贝尔摩德本人很讨厌猫，所以是在贝尔摩德打电话时，有人突然带着猫进来，他会是谁呢？他就是长盘式训练馆的馆主板木老大。不好意思，串起来了。这个带着猫进来的人，大概率会是黑衣组织的 BOSS。我们知道，黑衣组织的创始人万莲耶，他的府宅黄昏别馆整体装修成西洋式建筑，也就是意大利式建筑。意大利历史上有著名的黑帮组织黑手党，黑手党也被认为是黑衣组织的创作原型。而黑手党头目查理·卢西安诺也被认为是黑衣组织 BOSS 万莲耶的原型。以查理·卢西安诺为原型的电影《教父》中就有一个著名的教父吸猫镜头，所以这里推断是在贝尔摩德打电话时是黑衣组织 BOSS 进了门。第九个大坑，神秘软件究竟和让死人复生有什么关系？ TV 56集电玩公司杀人事件，龙舌兰曾受到组织命令收集全世界最有才华的软件工程师的名单。 TV 334集与黑衣组织的接触，贝尔摩德要求板仓卓制造出一种软件。板仓卓在这集中提到，为了全人类的安全，他不应该制造这种软件。在第一个大坑里也说了，我推测制造神秘软件的最终目的应该是帮助万莲耶复活，类似于使用 AI 能再现万莲耶的思想之类的。嘿，万莲耶，类似的情节在刘慈欣的科幻小说中也有出现。如果制造出这种神秘软件，仅仅是要通过黑客技术获取全世界的情报，会让人莫名觉得有点小题大做。第十个大坑， APTX 4869和银色子弹有什么关系？第十一个大坑， APTX 4869究竟是从什么时候由谁制造？两个大坑合并成一个。名侦探柯南里的 A 药其实一直有四个版本。第一个版本是工业夫妇最早制作的一种梦幻般的能让死人复活的神秘药，工业夫妇称它为银色子弹。第二版本是在一年之内，新一病人的柯南史还是实验品的，由会员依据父母遗留下资料制作的 APTX 4869。第三个版本是在 TV 916-917集与14年前一样的案发现场中，会员曾说组织里要求他研发的并不是 A 药，而是另外一种药。至于这另外一种药是不是第一版的银色子弹，不得而知。第四个版本是在 TV 337-338夕阳染红的女儿节玩偶中提到过，会员自己真正想研究的药物，绝大多数地球人都没有眼光看出价值的一种东西。而柯南会员服下的是第二个版本，会员研制的 APTX 4869，而贝尔摩德给玛丽服下的，贝尔摩德自己说是第一个版本，由工业艾莲娜制造的药物。第十二个大坑，明明短信PS 内容是什么？出自 TV 543集《红与黑的碰撞》。侵入工业明媚在死前曾给赤井秀一发过一条短信：“阿大，如果这次真能脱离组织的话，以后可以做我有真正的男友和我交往。”短信结尾还有个 PS， 虽然目前还没有明确的说这个 PS 的内容，但其实基本已经暗示的很明显了。PS 内容应该是：如果明媚自己在抢劫11元的案件中牺牲了的话，拜托赤井秀一照顾好自己的妹妹工业之宝。所以之后从贝尔摩德篇开始监视会员，到宫本篇索性住到了我爱的隔壁，到列车篇即使伪装成了冲矢马也要保护我爱，都印证了这个观点。第十三个大坑。FBI 詹姆斯的真实身份，目前柯南世界里的红黑势力极不平衡，红方势力远胜于黑方势力，这些原因还是因为从红黑片开始，黑衣组织里就混入了大量卧底，现有 FBI 赤井秀一，现有 CIA 水无连奈，日本公安安石头。那么大家有没有想过一个问题？像山冈昌那么喜欢画卧底，那他有没有可能在柯南的红方势力中也画了一个黑方卧底？觉得有的话，欢迎在弹幕里发个一。若红方势力中有这么一位黑方卧底的话，目前人选有且只有詹姆斯。詹姆斯初登场时，漫画上就画了莫里亚蒂教授装扮的柯南封面作为暗示，莫里亚蒂教授是福尔摩斯的最大对手，而工藤新一号称平成年代的福尔摩斯，就连詹姆斯布莱克这个名字都与詹姆斯莫里亚蒂有异曲同工之妙。而在和詹姆斯第一次见面时，我爱也触发了不明显的黑衣组织雷达反应。更多有关詹姆斯可能是黑方卧底的内容，欢迎观看我5月15日与詹黑教主芦苇君合作发布的视频《迷战柯南最大副本曝光：柯南身边暗藏危险人物》。第十四个大坑，阿莲娜留给会员的录音带节目内容是什么？这个大坑也已经被填上了。在 TV 754集《漆黑的特快列车隧道》已经有了完整的阿莲娜录音带节目内容。
猫小五郎知道黑衣组织的存在吗？猫脸小五郎应该是知道黑衣组织的存在的。 TV 547集红与黑的碰撞一言对应漫画604话揭谛，水如雷弹透露自己曾经把黑衣组织相关情报写到邮件里发送给过猫脸小五郎，所以猫脸大叔应该是知道黑衣组织的存在的，只是新疆老贼之后再没有跟进过这条线，可以理解为老贼将毛利知道黑衣组织存在是作为重要伏笔处理。第16大坑，高木警官是否已经知道了柯南的真实身份？数字 TV 329集震动警视厅1200万人质，高木曾经在电梯里询问过柯南的真实身份。我想再问你一个问题，我一直想问你，你到底是何方神圣？啊，你真的想知道的话，有一天我会告诉你的。啊，你怎么会知道 ？TV 551集，因为想要验证志井秀一是否死亡，高木也调查过柯南手机上的指纹，理论上是可以对比出柯南指纹与工藤新一一致的。我个人认为，高木目前应该是不知道柯南是工藤新一的，更多的还是把柯南当作一个特别的小孩来看待。第十四个大坑，毛利小五郎是否已经知道柯南的真实身份？自名侦探柯南连载以来，就是最大的坑，甚至没有之一。在漫画早期，毛利小五郎很多次怀疑过柯南的真实身份，比方说看到柯南的脸就联想到小兰小学时期，也在心中假想过柯南绝对不是普通的小鬼，他到底是什么来头？估计连千叶刚昌自己都没有想到，名侦探柯南竟然会连载超过26年。在早期的时候，老贼是想以短中篇漫画就结束剧情的，所以剧情推进速度远比现在快得多。比方说，小兰一共怀疑了6次柯南是新一，其中4次是在前200集内，柯南4次想让小兰承认自己是新一，与全部都是在日语原版前200集内。所以在漫画早期，毛利小五郎应该就已经发现了柯南身份的不同寻常，只是在连载这么久之后，可能青山自己都忘了，或者改了一些设定。我在6月26日发布的《史上最全毛利小五郎分析》这期视频里，已经很详细的讲过这个问题了。至少在我这里，我是认为毛利小五郎是绝对知道柯南的真实身份的。觉得毛利知道柯南真实身份是新一的，欢迎在弹幕打个一；觉得毛利不知道柯南真实身份是新一的，欢迎在弹幕打个二。第18个大坑，FBI 詹姆斯为什么一眼认出了是两是女孩？很简单啊，你 FBI 詹姆斯是个老色批啊，他可是看着风暴二子就可以说出胸围99、腰围55、臀围88的男人。而在时隔多年后，志井秀一将矢量真纯一眼认出了她是女孩。矢量问他哥为什么的时候，秀一便说道：“因为你的屁股很大。”好的，不开玩笑，认真的说，詹姆斯能一眼看出矢量是女孩，一定是有人交代过，最有可能就是已经假死的志井秀一委托詹姆斯照顾下自己的妹妹，所以詹姆斯看过矢量的照片，或者詹姆斯可能曾和矢量父亲的志井雾有过某种关系。詹姆斯是到过雨案现场的嫌疑人之一，雾有专门调查过雨案，两人可能有过一面之缘。而秀一在入 FBI 时，作为 FBI 的领导，也可能查过秀一的家庭背景。第19大坑，矢量为什么说我果然是个坏孩子？出自 TV 743集《宫内优作未解决的事件》。在案件解决后，矢量看着柯南和小兰说：“我果然是个坏孩子。”这里的理解是2019年青山老贼在官方公示书中曾经回答过两个问题。第49个问题，矢量喜欢什么类型的人呢？青山回答：柯南。第48个问题，矢量面对柯南的时候经常会表现出少女心，但是面对工藤新一的时候却没有这样的情感，果然是因为憧憬回忆里那个男孩吗？青山回答：是的。所以比起工藤新一，矢量会更喜欢10年前沙滩上魔法师模样的江本川柯南。所以这里矢量看到柯南和小兰之间的互动，应该是心生愧疚才说了我果然是个坏孩子。第20个大坑，南天鹿岛自杀手枪来源是日本警察高层。出自 TV 836集《黑色回归》。志井秀一拜托安石头调查南天鹿岛自杀时用的手枪来源，说日本公安比 FBI 更适合去调查这把手枪。这里暗指了这把黑衣组织的手枪很可能来自于日本警察高层。另一方面说，日本警察高层中很有可能出现了黑衣组织的卧底。紧接黑色篇的就是朗姆篇，而朗姆篇第一个出场就是长野县警察厅搜查一科科长黑田明卫。而在剧场版《灵与执行人》中已经坐实了黑田明卫就是日本公安安石头的直系上司，日本公安警察的理事官。随后黑田明卫就被调入了东京警视厅担任搜查一科管理官，作为红方的重要人物。黑田明卫此举很可能就要查出日本警察高层中的黑衣组织卧底。之前也有不少网友猜测，一直负责处理火灾的工厂警部是黑衣组织卧底的有力人选，毕竟黑衣组织都是用火灾来善后的。但是如果只到工厂警部的级别，作为稍显低一点。从名侦探柯南最终大结局来说，日本警察中的卧底一定是更高级别。以上就是名侦探柯南至今没有填的20个超级大坑的全部解析。本期视频中不少解答在日后都可能打脸，所以大家如果觉得这期视频还不错的话，欢迎长按点赞脸，一键三连收藏本期节目，日后就可以打我脸了。祝点赞各位一夜暴富。长篇讲逻辑，短篇讲故事，我是阿普，以后有科，咱们下期再见。